嗨，大家好，我是九日，欢迎收看今天的九日说白话。今天是九日说白话第70集 Podcast 的第109集。好，那在今天呢一开始的节目内容就一开始我九日先来跟大家道个歉。针对什么道歉呢？就是针对上周九日呢认为在以现在的这个标普500指数空间有限再加上外资大幅卖超，以及 ChatGPT 呢看到流量趋缓的状况之下，有可能让市场的这个情绪面开始呢转为悲观。所以整个 AI 的一个题材类股有机会开始转折。结果呢过去一个礼拜我们看到了 AI 股持续的强势。所以九日在这个部分呢看错了一开始呢先跟各位观众朋友说声不好意思。好，那这个礼拜呢我们要来谈谈就是一样我要来讲讲 AI。那这 AI 呢我今天的内容我会提一下我对于 AI 的看法，还有呢对于这个伟创但是伟创我没有办法讲太多的细节，不是我不懂，不是我不想讲，而是呢这个内容里面呢可能会涉及到一些数字比较敏感所以呢那些内容都在会员频道里面那当然会员频道呢九日刚刚录完总共录了1个小时46分钟非常的长那当然今天的这个短片版应该也会比15分钟略长一些因为内容比较多但是呢我们就开始来看一下。首先我们今天下了2个标题就是都拉 AI 梦啦，是什么？都在拉 AI 都拉 AI 梦那里是梦还不是梦呢？等我们来分析。那再来呢其实呢最近股票市场很火热特别是在 AI 股。那呢可能大家就觉得说九日你自己没有推 AI 股，还是你没有看好 AI 股，你没有赚到，你不要在那边眼红但其实不是我看起来像眼红吗？我在分析事情其实就是很中性虽然你看我年纪30几岁但是我在股市交易的那种心态已经呢大概呢是在这种所谓的60、70岁的老人所以这个状况之下呢其实我会告诉大家很多的正路其实我早就已经走过了所以呢其实有时候并不是因为这些股票呢我不看好所以要去当乌鸦，我单纯只是提出风险所在。当然你可以说九日你除了提出风险所在之外，你没有告诉我们机会在哪里。其实有但是呢不方便公开暗示，所以呢其实有加入会员频道的同学都知道我在哪个地方暗示。好，那一样在这个部分呢今天在会员频道里面也会讲很多的内容，但是我们的短片版没有办法讲那么多，所以我们集中在几个重点第一个重点呢就是呢来提一提这个 AI 的一个部分，另外呢就是鲍尔的这个部分还有呢就是通膨数据这边我们会稍微解释一下。好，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道歉，刚道歉过了，不道歉第2次了，刚道歉过了。好，我们来看一下。好，在这个礼拜呢九日有上架2个节目一个呢是居住正义另外一个就是谈谈现在我们整个台湾也好或整个市场也好，财经节目到底呢是怎么做的，什么是最快速成长方式，以及最白痴的是什么在这一则这个财经节目频道里面的这个分析里面有那很多的台湾朋友，一定台湾观众朋友或台湾投资人不管是一般的投资人或者是年长的年轻的，还是刚出社会的，还是退休的，相信大家一定都很关心台湾的房价到底怎么一回事这一则影片呢我相信未来长期来看应该流量会大增因为我其实讲得很细，这是目前台湾台面上的分析师都讲不出来的但我里面有去做这个分析。好，首先一样我们来看一下下个礼拜跟下下礼拜重要数据除了一些大银行的财报之外呢也要关注就是礼拜4台积电的法说会。所以在下个礼拜的节目里面呢，当然台积电法说会在短片版9日一样会简单的概述一下那另外呢在下周以7月27号的利率决策。所以从这个礼拜6开始呢，联总会官员开始进入缄默期短线上呢不是短线上，未来2周呢你会看到在7月27号礼拜那是礼拜几9日看一下时间7月27号礼拜4凌晨2点的决策之前不会有官员再出来谈话那这个部分呢就是在未来下周跟下下周要关注的财报跟数据的重点那接下来我们就要进入呢这周的焦点就是都拉 AI 梦到底是梦还不是梦。好，首先我们看一下马斯克的新闻。马斯克呢在12号社交平台上面宣布要去成立人工智慧 AI 公司也就是 XAI 那这部分团队有包含的是 DeepMind 还有 OpenAI Google 微软特斯拉等著名科技企业任职的这些团队成员所以呢他的意思是说我去成立这间公司主要的目的是要探索宇宙真实的本质。当然他想探索的东西是什么，是除了这个之外还是有其他什么不知道但原则上我认为以马斯克的风格他要做的事情应该都会是比较开放的所以呢最终这件事情应该有机会去推动整个 AI 的产业发展的速度更快，
而且呢普及化的速度更快。所以呢，如果以 AI 产业的发展，我个人对这件事情是正向的看待。那高盛呢在这个礼拜也出了一个深度的报告，在讨论说生成式 AI 到底是炒作还是新的革命。主要的原因是因为过去这一段时间比方说呢纳斯达克指数大涨 34%， 那如果呢以这个7巨头呢今年以来飙升 60%， 这部分其实就是当时在过年前后我讲到，我说呢西线无战事的状况之下，纳斯达克指数有机会反弹，那当然主要是涨这些 AI 科技股。不过呢，说真的我也没想到会涨那么多所以呢，这个状况之下呢，我们看到了就推出了这个报告，在讨论到底生成式 AI 是炒作还是新革命那生成式 AI 跟传统 AI 到底有什么差异这边有2个重点，生成式 AI 我就用黄色的笔，传统的就用蓝色。我们可以看到呢，前者是透过理解自然语言创建的内容，那后者是依赖程式语言所以呢，这个是它第一个差异那另外一个部分，这里面有一些细节啦，提到说生成式 AI 是可以把文字啦、图像啦、影音啊、音讯啊、代码形成新的内容。那传统的 AI 是什么？只能经过系统的训练，电脑对人类的行为、商业结果等进行预测所以一个是可以生成新的一个呢仅仅是根据给他的这程式语言，给他的这些训练去跑出一个预测所以2个是不一样。那第二个呢是它允许人类用自己的语言跟电脑可以进行交流，以前要用电脑程式所以这2件事情其实呢，我认为它不是炒作，它是新的革命但是短期的股价涨得实在是有点离谱过头很过头所以呢，我对股价有不同看法那接下来回头讲所以呢，我认为长期发展趋势我看好是正向的，所以我这边写了自己的看法这不论是在会员里面还是公开的，我就直接文字写我说呢，现在呢生成式的 AI 我认为会是趋势但是除了在企业端生产制造作为应用之外，你必须要普及化。比方说呢，当时呢最早期 PC 的普及化， NB 的普及化，2G 手机的普及化，到了智慧型手机的普及化，你这东西要大量普及化，你才有可能带动大量的需求，跟这个企业的这个所谓的受惠的企业啦，营收的贡献才有可能明显的爆发那现阶段是什么过程？现阶段是大型云端数据伺服器业者开始去建制这些 AI 的 server 但是呢，谁去租这些 server？ 谁去买买这些 server 的人当然是这些大型数据业者。那谁去租？是企业端去租因为呢，他可能对于他的一个生产，或者呢他的这个所谓的平台的经营啦，或者他有其他一些就是所谓的比较偏向服务类的收入的来源他可以透过这些 AI 的 server去做出它的新的软体或新的应用面，去推动它的营收成长。所以现在是主要企业端在用。那当然一般民用你有没有用到？有啊，比方说你用 ChatGPT， 它就是有用到嘛所以它可以生成什么？刚讲了，它可以生成文字、图像、影音、音讯、代码。当然这些而言，到时候企业要怎么去把它做可以转化成收益的转型，这是需要过程所以一开始的建制跟这些企业会不会有帮助对于建制有帮助，这是第一段冲刺。但是呢，如果企业还没有办法实质转为营收贡献的话，它的成长就会出现停滞，直到开始可以转入下一个营收贡献才会有下一波。但是现在的股价呢，大概已经反映到这边来所以其实炒的我认为是有点过头那当然我的看法大家会提不是说股价涨就是错，股价涨就是对，不是这样子分析，大家会提到所以在初期阶段，整个市场已经把所有可以炒的都已经炒爆一轮伟创呢，今明年大家应该现在资讯很发达，你都可以看得到市场报告，现在本益比之高基本20倍甚至25倍以上，这东西能够长期维持吗首先我们来看很多投资朋友会觉得说，今天股价要不要买，决定的关键是什么？就是它是不是趋势，产业是不是趋势股价是不是强势？是，好买。这个理由你会不会赚到钱？我不会给予一个对跟错的答案，我认为它是一个变数。意思是说，你要去追这个势，当然可以赚到钱，但是下车的点是什么？它才是重点。这个历史故事呢，在过去2年，特别是海运股还有一些钢铁股已经表演给大家看过，但是呢，会记起教训的人很少。所以我一开始标题写说，我不是眼红，而是这些路我都走过。我年轻的时候就是用这种方式做股票，最后遇到一个很大的问题，要么抱不住，要么不知道什么时候下车。所以呢，我是根据过去的经验以及法人圈的这种所谓的工作经验所得到建构出来的一个架构。这是为什么我认为这些股票你要去追可以，但是你要知道风险在哪里，它的价格合不合理，
还有什么时候要下车。听到这里你可能还是听不懂，我就举个最鲜明的例子，你可以去看很多的股票社群51区也可以，很多人常常在问说，我这档股票现在套牢了，我还要抱住吗？还是我要卖？大家怎么看？就是偶尔会去回文，我只回了一句很简单的短短的一句话，我说你当初买进这档股票的理由是什么？如果你连买进这档股票的理由都不知道是什么，那你到底在买什么？好，再来，如果你知道买进的理由是什么，那你问问题的这一个时刻，它的理由还在吗？如果在，那当然就继续抱着咯。如果不在，你为何不下车嘞？这个呢，就是我偶尔会去留言的内容。今天也在节目透过这样的一个心态的观念分享给大家。所以呢，并不是说产业趋势强势股价强势买可以多少比例的资金买，还有转折点在哪里，下车的时间点是什么，它是一个很大的问号。所以这是为什么要基于基本面要去做研究，而不是只是看就线论线。最近呢又开始非常多的投资人开始在 po 文什么AI 大赚今天不买明天后悔买几天了你就可以退休了。2022年过去，2022年初到11月那11个月之间，这些人有没有出来讲什么？如果没有，你可能要去思考他是不是只贴赚的，赔的他根本不敢讲。所以继续往下看伟创呢，你可以去分析它很多基本面但是这是短片的节目，我不可能全部揭露不然这对有付钱的同学不公平嘛。所以我就简单讲说，你要去看它的营收比重server 这边是逐步成长的一个状态那里面比重里面又可以去细分每个产品的产品别的毛利率跟营收未来在24年跟25年成长性有多少。我算起来真的现在的本益比25倍，当然组装代工厂的本益比25倍，如果你认为合理那也就合理，但九日认为不合理所以呢，我以现在伟创的股价，我带到我过去在最早期做商的案做 Podcast 的时候我分析的内容来跟大家回顾一下这是很早期在讲台积电的这个股价了所以这已经很以前的故事了，我现在就可以拿来讲2021年的时候3月7号我在13集 po 出了这个 Podcast 的这个影音档，当时还没有 YouTube， 我只做影音不是 YouTube 平台不存在，是我当时没有做 YouTube 那我就只放了这影音，那我就写说很多人都讲说600有大人在顾啦，整数关卡有手，拉回都是买点我就说到底是买点还是买点那我认为呢有机会股价下修到跌破350，这是我当时的看法那我们就看到当时台积电的股价呢来到这个位置跟这个位置的时候，这整段过程我都不看好，原因是因为我告诉大家说，这个台积电的股价上涨除了基本面之外，今天可以给到30倍本益比，是因为资金面的推动，有在 QE 大时期的资金才能够推出这种本益比，如果资金一旦转弱，资金流开始趋向减少，根本撑不住这个本益比。这件事情从哪里得到验证？21年的时候，市场预估 EPS 大概23块，本益比拉到30倍。22年预估 EPS 大概在30、32块，本益比大概只有20倍不到。当时平均大家持有的成本在这条红线600块。后来呢，股价一路修到370，有没有到我讲350？没有，差一点，差了多少？差了大概大概可能接近5%到6%大概7%左右差一点点，没有到。那这边呢，我没有敢说呢立刻转多，我也没有转多，我也承认，原因是因为当时国债流动性很差，我认为纵使标普500指数下修到平均值合理的下缘，但是系统性风险有可能随时爆发，所以我没有推荐或者我没有看好，认为这个地方是超额买点但是呢，我也在社团针对这件事情我做出了检讨。我觉得呢，纵使呢哪怕短期市场有风险，但是如果已经回到历史，用整体的货币供应量来算，回到了历史相对安全的话，应该是可以根据技术面做布局。所以我在 FB 的社团6月17号我也写一篇文章我也自我检讨所以呢，其实这些东西说真的啦，当势头在浪潮之上在风头上的时候，没有人想要当乌鸦啦，大家都顺水推舟告诉你往后都往后啦，拉回可以买，这个是最吸引眼球的方式。但是呢，这是对你最没有帮助的方式大家都顺水推舟，反正错大家一起错嘛，你也不会记得哪个分析师特别讲错。可是当大家呢都在讲好，有一个人讲不好，这个分析师只要讲错定得要死，直接拿所有的铁锤出来敲他的头为什么？真是很可恶的乌鸦是不是这种概念？所以呢，谁想当乌鸦？根本没有人想当乌鸦。我想当乌鸦吗？9日又不是疯了，我也不想当乌鸦。我只是就事论事，有风险的时候提出来，有机会的时候暗示大家，就这样而已。这就是交易市场，这就是分析
而不是总是在随波逐流所以这是我经营媒体的方式啊。这个在那个就是市场心理学跟黑暗面的系列那第3集那边我讲到，有兴趣的同学可以观众朋友可以再看一下所以接下来往下讲，除了台积电之外，我当时还讲了这个航运股。我当时说呢，航运股的内容当时主要的上涨是因为缺柜。这个缺柜是为什么？因为呢，很多亚洲的这个货船运了货柜到欧美之后呢，一般来讲都会载东西回来。但是因为当时呢，欧美那边呢因为缺工缺料的因素没有货载，谁吃饱没事把空柜载上船，然后付了这个上柜费，然后还载了那么多柜子空柜，还要吃油钱，然后再送回来。但没有人想这样做嘛，所以整个货柜都囤在欧美，亚洲就缺柜啦，报价就狂涨啊。那我就说什么？我说这个就是供需失衡啊，就跟2018年的被动元件一样，一旦供需失衡开始变好的时候，那股价就一路落赛。所以我当时的看法是这样。那我有讲说你去空嘛，我也没说你去空，我就说股价在尝试的时候，你不认同它也会涨。我举个例子，你觉得一间餐厅很难吃，等于这间餐厅它一定会倒，生意不好吗？没有嘛，这是八竿子打不着的事情。如果当时呢，这个餐厅找了很多新闻媒体来拍，推出了很多优惠，会不会很多人跃跃欲试想去吃看看，生意很好？当然会啊，很多的股价有时候在疯狂，就是这种情形，所以不会在那个时间点叫大家去放空啦，去看空啦，然后去做跌干什么？不会但是呢，我也不带单，所以你要做多做空，那是大家各自的事情。我只暗示说，你积极做多的，你如果跌破关键的均线支撑，你最好是保守一点所以我当时做这样的暗示。后来呢，我这个文章是7月4号 po 上去的，到了这个7月6号2天后。这边跑掉了。2天后呢，海运股就见到高点。这个东西就是我最怕的。我最怕什么？我不怕股价做头下去，我最怕股价直接 A 转下去死。这个连闪都闪不掉，因为回头的过程中会发生一件什么事情？你会一路的一直加码拉回找买点，最后把自己买起来。这个就是我最怕的，而这个东西最难躲。所以我说很多东西不是眼红，它是经验谈。如果你听得进去，我建议你你就可以多听多看去听听看9日讲的观念对不对？经过你未来几年交易的路上，你去体悟这些内容所以呢，这是我最怕的。当时呢，海运股就直接转折 A 转，掉头的机会都没有，然后现在就这个样子。你说海运股未来会解套吗？我告诉你，可能40年、20年都不会解套。为什么？因为我就讲了，那是供需失衡。当时呢，整个海运股呢见到高峰在哪里？好，我们来看一下，这里面有3条线绿色、蓝色、橘色，分别为长荣、阳明、万海。股价的高点建在海运报价转折前的2个月，市场永远有人比你们早知道海运的报价什么时候转折，股价在那时候疯狂的出货，最后就挂掉，一去不复返。下次要解套等什么时候？等下次供应链失衡，海运报价可以再涨到这种价格的时候。什么时候？我目前看不到这个 view 所以呢，我认为可能要20年、40年之后再来去看看所以呢，如果未来的伟创，它目前部分的独家代工的一些就是阶段的这些组装的一个部分如果有 second source 出来，那我告诉大家，修正的会非常快。但你会是第一个知道 second source 出来吗？不会，永远总有比你还要早知道的人。所以这就是风险所在。至于会下修到哪里？公开的节目不方便多讲，各位同学可以自己去思考一下合理的 ODM、OEM 代工的本益比到底在哪里。好，那如果你想要看更细的内容，当然都在会员频道了所以接下来继续讲。好，鲍尔亲口证实呢，9日一再告诉大家的市场风险。好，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呢，9日一直告诉大家说，整个金融市场它其实是一个传导的过程。以前呢叫做实体经济呢，金融经济替实体经济服务，现在叫做金融经济现在应该是这样讲，现在是由实体经济服务金融经济，所以每次的冲击的起源都不在于实体经济，在金融经济。而我当时就讲到说，每一次的行情，股票市场的行情出现重大的冲击，都是源自于准备金不足、回购市场失灵，从货币市场传导到刺激市场，导致股市大跌。所以呢，鲍尔在上个月国会作证的时候这礼拜 Bloomberg 的文章出来作证的时候，他提到了联总会致力避免于19年美国金融管道关键部分回购市场失灵。所以呢，鲍尔是不是证实的9日讲的过去这1年多以来时不时都在跟大家提醒的重点？回购市场、货币创造、联准会
准备金，都是在讲这些东西。而且我告诉大家说，为什么联准会要担忧这件事情？现在联准会呢搞了这么庞大的资产负债表，而当利差倒挂的时候，现在要给财政部的亏损已经累积到了770几亿，未来这个亏损只会放大。所以呢，联准会它有政治立场的问题。这边写到了，共和党人表现出浓厚的担忧情绪，联准会如何处理这过程，可能会影响其未来继续使用资产负债表作为关键工具的政治自由度。而鲍尔也提到说，我们当年没有预见这个缩表失败，联准会缩表导致准备金不足的事情会发生。现在的经验叫我们有优势，我们有经验优势，是吗？是这样子吗？我们来看，当时缩表失败有回购利率飙升这是在课程里面有详细的分析今天这个短片版时间当然不可能去讲这个所以接下来往下看呢，鲍尔讲什么或者联准会的人讲什么。在最近一次的联准会会议纪要里面透露联准会的工作人员对于银行准备金在年底前保持充足的预期抱有不确定性。所以有经验这句话是真的，还是在会议纪要这里面闭门会议大家讨论的东西是真的？我相信后面讲的东西是真的所以呢，有一些呢这个市场分析师告诉大家说目前最大的未知数就是我们并不知道金融体系中最低的准备金水位是多少所以为什么9日过去这一段时间市场的财经网红都不理解，每次都只是拿故事出来讲的时候，我已经完整的分析背后所有的逻辑架构跟观念细节以及发展的态势。为什么？因为我懂这些东西。这些东西是我厉害吗？不是，我只是把它建构出来教给大家而已。所以这是我9日说白话的频道在教学的内容，这是我跟别的财经频道不一样的地方。好，接下来往下看来扫描一些数据啦，不可能完整讲但是有一些重点我们来提一下。上个礼拜呢公告的 CPI 名目降到 3.0， 核心 4.8。 9日我强调过了，我说呢去年同期基期最高是在22年的6月，所以今年呢公告6月的 CPI 你看到名目降到3，合情合理，完全符合预期。而核心的 CPI 或 PCE 长期就会往 4%， 这个长期指的是到年末往 4% 靠拢所以呢这是根据彭博的 Bloomberg CPI 的预估所推导出来的结果所以呢现在市场认为升息码的几率在7月最高，9月不升，到了年末利率大概就在 5.25 到 5.50 之间这是市场预期。所以我们看到最近公债殖利率我上礼拜也讲了，我认为空间有限了，反应过度了，10年期也是所以呢其实呢我觉得在分析行情最大的压力是在于什么？当这行情走到你认为的区间的上下缘的时候你如何坚定你的看法，这件事情非常重要。但是这个坚定不是一再的坚持，盲目的坚持坚定，而是你要有基于一个基础的架构作为根本去做分析上的调整，它才会有意义。这几天呢我看到有一个网友在这个影片下方有留言说这个行情你不就是应该要随着市场去做弹性的调整吗？我有回复了，我说我认同你的看法，但是必须基于有架构之下的调整，而不是每次行情的波动你完全没有架构，随心所欲，随波逐流，爱怎么调整看法就调整看法，爱怎么调整做法就调整做法，这样的调整不是有意义的调整，是非常糟糕的调整所以调整可不可以？可以，但是要基于基础架构去做调整，它才是最重要的调整关键所在所以呢美元指数最近波动也很大了那原则上我最近就是外汇我就告诉大家说非常的难做，没事最好看看就好，不要去碰那当然有些同学或观众朋友就会问到说最近怎么都没有在讲资产负债表？其实有啦，在课程不是课程会员频道里面我每周都会讲那像这礼拜的资产负债端没有太大的变化在这个贴现窗口呢大概减少了6-7亿那这个定期融资计划大概增加了4亿多所以没有太大的变化整体而言呢银行定期融资计划使用量还是维持在1000多亿所以银行有没有事？当然有事。联准会如果还要持续升息加压会不会把银行给加爆？那就等着看。现在费德认为呢我有 BTFP 计划，所以银行加压不会加爆但是是这样子吗？你还要考虑联准会暴力发债，未来如果8月之后要发的是中长债，对于一级交易商准备金城是多庞大的压力，还有你发的这些债最终的银行的这种所谓的银行货币创造层现在已经停滞的状况之下，后面要怎么搞？这其实就是风险所在所以呢不是每周一直恐吓大家，一点意义都没有。我们要告诉大家为什么这样的分析，要看什么，什么时间点可能有危险，这个东西都应该要讲清楚，才叫做一个合格的财经专家或者是分析师所以整体而言呢 TGA 账户的水位的回升
大致都是来自于隔夜逆回购水位，所以最近对准备金没有太大的变化。好，那如果想要更详细的看法，当然都在会员频道。那这个部分呢，今天其实我们讲了那个 AI 跟伟创，但是时间有限。那如果你真的想看详细的，你就加。那我这边有特别强调，加的不爽就退订嘛。你觉得这东西不是你想要的，还是呢你觉得看的好无聊，你就退订啊，没有什么，这就我不知道有没有赏月期啊，但是我记得好像你多短时间内退订，好像是不会扣到费用。所以如果你真的好奇有兴趣，你就加，不喜欢就退订其实都是很 free， 都是很自由，没有什么问题的。所以以上的内容提供给各位观众朋友分享。那今天原则上这一集的节目内容就到这里，那我们就下周见喽，拜拜。